将最迟1个月幼儿园小班制，周末放假在家如何度过？一定可以，耶！这些都闲置给大家哈，希望姐妹们不要嫌弃。周末好，姐妹们。晨晨上学以后，他现在已经有他的生物钟了。今天早上他还是8点钟醒了，然后他就没睡了，自己在长城玩。我睡到了9点半。现在这个莎莎吃，这是他的个人领地了。嘴巴里吃的啥？馒头。爸爸给你弄的吗？这个小豆包来给蒙起来的嘛。走，先去买菜。我不要。那你去买菜。打完就回家，能不能做到？大声说。起来了，晨晨，一定可以，耶！几个？2个。哇，妈妈厉害吗？厉害。加油！再来一个坦克！来！哦！拿去吧。多好吃，拿去不好。是吧？真棒了，晨晨现在能自己独立尿尿了，是吧？我给姐妹们准备了一点点闲置啊，希望姐妹们不要嫌弃。然后这个车的话也闲置，我现在用的是那个 T3嘛，就是得等我洗一下再发哈，有点脏。然后还有这些都是一些全新的。有没有喜欢玩水的宝宝？这个是山姆里面买的，我收拾一下全套发啊。然后一箱这个南瓜小糊布，还是做这种小杯子的，像放假要带宝宝出去或者早餐什么的，就可以给宝宝冲。配料都贼干净，姐妹能看到吧？就南瓜和山药这些。这里有一个庐山的餐盘，不锈钢的。然后这一款呢是下面没有带吸盘啊，我就再给姐妹配一个这个全新的围兜。这里还有一个围兜，也是全新的，给姐妹配一个这个庐山下的宜庆餐店，就出去吃饭啊，咱们宝宝餐椅上面你直接给它铺上去，就不担心它食物掉在桌子上又抓进嘴巴里了，就很卫生。这里有一个小水杯啊，它是那种双饮的，可以直接拿着这样喝汤喝水，或者这样盖上啊，给宝宝日常用啊都 OK。然后还是给姐妹配一个庐山的这个餐垫啊，这个是无纺布的，都好用。这是3条夏天穿的裤子，这3条都是90尺码的，身高超过95公分的姐妹啊，那可能穿上去有点小了，所以喜欢的姐妹，包括刚刚那些东西啊，大家懂的都懂吧？这个车陪伴我跟晨晨起码都得有1年半以上了。回想起去年一整个夏天，就是推着这个车天天去赶公交、赶地铁，然后带他去公园，那个时候就想多带他去坏嘛。哎，感觉回想起来好像又昨天刚刚发生，又感觉好像过去了很久。来开饭了，这个什么？这是土豆丝。这个呢？这是药丸子。对。我们看2本故事，我们就睡觉好不好？好。这个狐狸抓这个小狐狸，好不好呀？它要从这里抓过去，让你有个水。不是啊，这里是一个洞，这里是一个天空。你看他们在那里玩来玩去，他们一起睡觉啦。这蜂蜜里面有一个蜜蜂的。小熊是不是要吃蜂蜜啊？过去来了。这是蜜蜂。蜜蜂来打这个小熊了。对。那么这个小妖精为什么喜欢吃虫？我看看。哦。因为每一个小动物它都有自己喜欢的食物，就像小白兔它喜欢吃什么？喜欢吃胡萝卜，对不对？小猫喜欢吃鱼。它肚子饿了，你喜欢吃这个虫啊？也对嘛，它肚子饿了，它就要吃它自己想吃的东西嘛。你想吃什么嘛？这个家伙说下去了，该怎么办？哪里嘛？小狗啊，那掉水里了，你帮它想想办法吧。你怎么办？怎么救它呢？你可以用手去捞。用手去捞。小白兔白又白，2只耳朵竖起来，爱吃萝卜好吃菜，蹦蹦跳跳真可爱。好，唱得好，睡觉了。还有另外一个。